样。祝你心里。张国荣，张国荣都来了。你身上转手的陌生味道，是我确认你存在的目标。不用来回找我们知道，其实我们相隔着一个街角。这么久了，我还是可以看到，感觉得到你对我的重要。不会每天黑天亮打扰你，每一次的温柔我都想炫耀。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我比谁都更明白你的重要。这么久了我就觉得，这时候还能中五秒。小分需要你的肩膀，任你依靠。惨，怎样惨？你身上专属的陌生味道，是我确认你存在的。惨啥？不用来回找我，我知道，其实我们相隔着。很累啊，我快睡着了。这么久了，我还送送礼物吧。不行，我不睡。我比谁都更明白你的重要。这么久了，我就决定了，看得出来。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我的影子几乎在庸人自扰。你哪人？你心里的，你的人，你的人。一起睡，我先上五二零鱼吧。谢陈志先，真的哈、哦，那你要养我啊。当然没醉啊。不行。要上班。谁来拍我个口红？跳舞，先送礼物吧，先来一艘船。都没有付出五个人，都没有付出就要要求人，不准，不许。算我礼物，什么？送一艘船来吧。
那个屁啊。快乐在耳畔啰嗦，青春消除了酒窝，爱是雨滴化作糖果，一颗颗洒落，阳光流转在眼波，吻着记忆的段落，多情节舍不得说，我在心中发热，反复重演不倦的思念，化作日与夜，清风与星月，落满天。小小时光岁月长长，慢慢将不哦，都很烦欸。蓝天使欸。打气枪哦。是嘴巴发声，不是屁发声。Hello， 小林。我觉得我快往生的感觉。我快往生了，我。等你干嘛？张国荣。张国荣，哥哥小强，等你干嘛？又没有礼物。呀，那么不爽。我没有不爽，我是想睡觉。那你干嘛？为了社会标准存在的我，可我是我，我都快往生了，都又不会少一块肉，好吧，反正我也要吃早餐。等啊，不是已经在等了？好吵啊，我才被你气死。靠腰，你才靠腰嘞。
我是很妖啦。我真的妖了。这么凶干嘛？你也凶我啊！你凶我，我就凶你。